萧贤室也算是办公室，嗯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好。在羊年当中，尾数是零的，嗯，30、40、50、60、70、80年次的，嗯，你的贵人跟财富一定是在我们所说的这个休闲的部分，嗯。简单说，你会具有画画、雕刻、美术、运动，嗯，或各种休闲活动去找到你的贵人。嗯，从居家风水合呢，我们把这个看，比如说运动啊、打撞球的啦、啊、运动室啊，或者看家庭上好好跟这个内部空间，嗯，来做一个美化、净化的话，我觉得是加分的。嗯，那放上一些花啦、花香、果香、茶香，让你的会客营门去实力更提升。嗯，你本身是尾数一的，尾数一正是哈，71年次，办公室好一。71、34、56、78、91，今年真的是流年至官禄，贵人扶持，财运亨通。你看今年主持节目，收入饱饱的，也是因为流年的关系。嗯，因为这个本身是办公室，嗯，加上书房来做一个提升，嗯，才能够，我觉得外派啦，还很鬼力。嗯，书，你看这么多书，可能没有一本看得完。但是他书香知道吧，提升智慧，有这些书当他的靠山，他在世界的拓展就无所惧怕，都万无力。那么借由这种我们所说的哈书桌的摆设，加上书房有一个格局的财位做靠山，我觉得在这点当中，尾数一的事业是一定成功。嗯，如果办公室跟桌面，你的办公室跟书房在做提升的话，也是好运当中。我在这个空间里面，我也可以摆一个，比如说是财位的招财的东西。哦，这是另外加分的。假设这是桌子，对，对，是这里，我们这样做，就是哦，坐这里。OK， 一样的桌子，几种做法？后有靠，嗯，龙明亮，嗯，龙明虎暗，嗯，后有靠，前景也看好。嗯，如果你这样做的话，虽然前景看好，但后有空。嗯，如果你这样做的话。面对书便必思过，后无靠，也蛮惨的。嗯，如果你这样说的话，哇，一路空扮小人，后面可能就是老潘的影子。所以这边有很多位，老潘后面你在那边读书呢，老潘在看。这边最好了啦，这个位置最好，坐在这里最好。是是是，他们的书桌看似好像是定死的。对。那你加一张工作好，对，这个就不要用，你就当摆设，就当摆设，再加一张就可以。如果你放到跑步机的话，就像这里。好。哦，你说跑是看这里跑，当然了，任何的角度都是从这里走，一定背后要有靠比较的安全感。哦，这里跑的突然后面有人拿毛巾给你半夜，累了吗？吓死人了。对啊，对啊。我在剪裁地毛巾哦。好哎，好啦，所以我们看了那么多房间，你的主卧。我们没看到。对，你看这个，我有卧房、客房、孝亲房，这个都有很多的那个。对啊，还有厕所。嗯，好，那我们先去看看主卧。好啊。农历生年尾数为零的人，在羊年容易因为才华精进获得升官的机会。如果在休闲室摆花卉或鱼缸，则可以做提升。而生年尾数为一的人，调到外住地升官的机会大，最好书房风水不要犯错，才不会被打入冷宫哦。哇，好可爱哦！你看这个小三角。我真的都会这样子，因为我你每天都这样子，我都会每天起来就是，其实每天起来其实这样很乱的，因为我睡觉会滚，我会翻，然后我就想起来了，起来之后好，都弄好之后，然后你就会这样子整理好，对，有些时候是折这边，折这边干嘛？你不会就这样睡了吗？没有，因为有些人是，有些饭店是这边，然后有些是这边。你是有学那个饭店管理是不是？没有，因为我去年都在国外，我觉得国外那种感觉，他每天都是这个样子，然后。因为有些是这边包起来，对对对，而且饭店还住不腻哦，家里还搞这样，就觉得有那种干净的感觉。因为我一定要洗澡才上床，然后换好衣服，我觉得这样子就是干净。对，其实这样总比很杂乱好啊。那你没有事，好好的在里面干嘛弄一个那个，有像那机器有没有？啊。那个哦，你说那个电击器，电击器，好好的，这边不放电视，放在干什么？急救啊！这个是什么？挂的电，我只是还没买电视，还没来啊。对啊，有形就有灵啊。那这里放个刀，跟放个剪刀，跟放个这样的不好的形，其实不好的，要把它做修饰，外部化也可以。哎，你搬进来多久了？我搬进来，我想一下，一年多了吧？还不到两年，一年多。那你电视一年多没来吗？还没有来。我想说，如果我这边放电视的话，我就根本不会到客厅。那你可以把它转开吗？不会啊，拆掉，拆掉也好，收起来也好，要装再装上去。哦，还是没有螺丝，没有起子。
有都有啊，螺丝起子好像同一样东西，没有螺丝起子，叫老虎钳子，然后先拿掉好了，用不到就先拿掉，这样是对身体还是对怎么样？就像我们说外面的铁塔啦，包括巨匠一些，好像就像刀器的感觉，我觉得对你床头是不好的。你起床你也看到他，就是起床挨刀的意思。好了，但至少他这边有一个小小布局，我觉得还不错啊。总而言之，你话说这一局嘛，多此一举。为什么？真的吗？我以前不是都说开门的这边，对，主菜很厉害，这风水有点乱搞，你知道吗？那怎么样？他为什么那边不好？因为他以为隔天是以为四十五六是财位，对不对？那是传统财位。那如果转过去有个次财位的话，就是决定为对局。因为他这边你是窗户，根本就不算财位，对不对？对不起，如果说这边有窗，这边有窗，这边有窗，我们会在这边布局摆金洞，这边已经有个财位了，所以其实不用。哎，等一下，你那间是什么？为什么好像电梯有？那边是电梯。我的一号街。起来，我们来试一下来。叮咚，左右拉开，左。哎，你有个小台庙嘛？你看，这就是我说的，这是财库嘛，这两边都可以放保险箱，对，聚财的。所以那边放那个其实是不用的，你看你是不如放到这里面。你也是格子衬衫控哦。因为我觉得格子衬衫好搭，就是前面转过来，前面背后也是格子的，格子衬衫控哎。很方便啊，三个水平。还有系统的收的好好的，所以他其实应该用这里当做是他的财库。对对的，如果他比在外面来，他布了个正法的话，其实多的这边也可以做。那他可以把那个正法放在保险箱上面也可以，保险箱就是财库，放那个正法的话，包括正财的话，放个宝石的话，可以把钱压住，不会让别人。那请问是放在里面，还是放在保险箱的上面？通常放在上面。站住他，对，站住他。别拿我钱包压住，不让你拿的意思。假设我很好，对，假设隐形的小人，老人家躺在这个没有被钱包压住，隐形的小人，我是我藏在细缝间的，细缝间的。我想请教一下，我请问一下，我这个梁有压到我的这个床吗？没有，是渐渐照明的，他是一只脚的。可是他，你不要用这种问题来无聊老师，好不好？你的这个很烦，老师不想回答你这种，这太浅了。什么问题？对啊，你真正量是外面那一个，但是你也避开了。这根才是对对对。他的床位真的放得很好，对不对？都是显像环生，但是能够完全逃离。哪里显像环生？有显像环生在哪里？床没有对，又有财位，两刀又闪掉了，就是在显像环当中脱颖而出，是啊，我也是啊，所以我床位置如果摆错的话，你就毁了。好了，我们继续看一下这个羊年想升官其他的主卧房。文数五跟七的三五四五六五三七四九七六七，好羡慕、哦、今年就是得配偶枕边人床头人钱财运，爱致富哎，对呀、啊，所以你借由他人借力使力，能够赚更多钱。那你的卧室更要加码哦，那怎么加？脏乱不堪，你的卧室是加分的，很多观众朋友家里面卧室可能是杂乱啦、啊、杂物啦、啊，或是。恶臭啦，或者噪音很严重，都要做一个消除噪音、恶臭的清除，被套、床单的更换，这是基本功。加上今天我们都百合花啦，是加分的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把，因为他现在这边只有一间房间嘛，就把客房跟孝亲房讲掉，跳过去。好，尾数六跟八，三六四九六六七六，三八四八八六八七八，年次的人，今年就是靠朋友左呼右应，除了生活上面多参加一些应酬交际之外，他很多聚会绝对不要 say no， 摩羯会啦。什么狮子会啊，什么什么会的都参加，我都要参加，也都参加。客房要保持我做的，弄一壶茶啦，茶香、花香、果香，挂一点开运的话，都是人脉去聚。好的，那孝亲房呢？孝亲房是3949596798年次人哦，你的爸妈今年财运亨通，那你们亲子关系如果很好的话，当然加码要更好。亲子不好也要转不好为好，因为爸妈带财会给你更多的关怀。金元，包括体贴的一个问候，包括他们给你更多智慧的增长。但尤其是你有孝亲房的话，把它做一个，很多人把孝亲房放杂物，对，爸妈也不来，来了住不久，这时候赶快把它做更进化，赶紧的处理。亲子关系越好。你是几年次的？我71哦，对，搞一出小的办公室。那最后就剩下厕所了吗？来厕所哦，33我了。对啊，像我是我们63/73的哈。你63。三郎，他说他的年龄啊，三三四，这不是
不能去到8393健康就是财富，你没有健康的身体怎么打拼怎么工作，对，你要有健康的身体才能够去冲啊打拼之类的。嗯，今年什么都不要顾，不要顾健康。嗯，那么有时候呢健康的理论很深，来个小血光来破除我们的病痛，嗯，或慢性疾病的根子，嗯，把健康养好养生之后呢把厕所整理干净，嗯，那么就会什么那个小血光啊，其实没有关系，因为老师一直没有去治他的漏尿。老师最近痔疮好像有在漏水，第一次。对啊，就是老厕所一定要把它做一个净化，厕所有壁癌啦，有漏水啦，灯洗掉啦，或者潮湿的话，尽量的工地把放在这个厕所方面。嗯，因为突然发现健康厕所弄好了。好的，以上就是羊年想升官的话呢，就可以做个来参考啦。对，德电其实现在目前重心就是放在那个棚内的公司。那你今年有什么新的一些想法计划吗？今年还是想换掉出食谱啊，你自己有在出食谱？我今年想再出一本食谱，然后我希望再多一点的厨师节，然后我还希望就是今年可以再多一点这个厨具。哎，真的，我跟你讲，你开班授课啦，真的，上厨具上课，厨具代言嘛，对不对？那真的很适合。好啦，也祝福陈德烈将来在这新的2015年有新的突破，对，心想事成，感谢各位。